终于可以拥有属于我们自己的天地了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好久了。当理想和现实有了差距，你知不知道我真的很累，要工作还要照顾孩子，回来还有一大堆家务事要做，连睡觉的时间都没有，什么都听你老婆的，有了媳妇就没有了儿子。爱情与亲情是否能克服一切？我跟爹地会离婚。你们不可以离婚，我不答应，你们要我做什么我都可以，你们不要离婚。球在你脚下，5月14号起，周一至五晚上9:08频道。